翻开经本第81页第二行开始，第81页第二行经文我先念一小段。诸佛告菩萨，令尽安阳佛，闻法要受行，即得清净处。从这开始，我们现在继续来看这个三十首颂。这三十首颂呢，前面那个七首颂啊是重颂，后边呢是孤寂颂。那么孤寂颂在上一周开始讲了，这个无量寿佛放光，然后啊又开示。那么今天呢，刚才念的那个开始啊，那么就是这个讲到这个诸佛，上世界的诸佛告诉啊那些各大菩萨，那么劝他们呢去到极乐世界见拜见阿弥陀佛。拜见之后就闻到这个阿弥陀佛的这个佛法。那么我们今天开始啊，这个表啊，就是讲劝尽往生啊，劝这个那些菩萨去觐见无量寿佛，然后呢再劝往生到极乐世界。那这我们今天就讲这一段，这一段一共有五首偈子。那么这个前面就提到，这个极乐世界以外的十方世界的各大菩萨，这些大菩萨都是地位很高的，否则的话不能够亲自到极乐世界去。所以他能够亲自到极乐世界，这不是小菩萨能够办得到。那么这些大菩萨，这个到极乐世界去参拜无量寿佛。那么今天这一讲呢，这个诸佛告菩萨，诸佛告菩萨，这就是释迦牟尼佛在讲这个法的时候啊，释迦牟尼佛就说了，十方世界的诸佛，那么那些世界的诸佛了，都告诉他们自己的那个世界里的大菩萨。比如说这个东方佛啊，这个东方佛告诉东方的他这个国土里边所有的菩萨。那么同样说，我们娑婆世界，娑婆世界的这个佛就是释迦牟尼佛，释迦牟尼佛就告诉娑婆世界的这个所有的大菩萨，其他十方佛都是如此。告诉那些菩萨怎么样呢？令尽安阳佛了，就是告诉这个那些大菩萨说啊，你们呢都要去，就尽呢，尽就是菩萨去拜见佛，就是尽。我们世俗的礼书啊，你凡是
拜见这个尊长，那么都叫做敬。所以呢，这个诸佛就告诉菩萨，叫他们呢去拜见呢安养佛。安养佛就是阿弥陀佛。那么这是两句啊，先说出来啊，十方世界的佛劝告那些大菩萨去拜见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的目的是什么呢？下面就说了，闻法悦受行。这个法悦的悦就是音乐的悦，这个音乐呢，极乐世界呀，说是这个经文里面就讲天乐明空啊，在虚空里边到处都听得见呢，像天上的那个音乐，天上的音乐不是像我们人间的音乐这么粗糙啊，天上的音乐那太美妙了啊。那么极乐世界呀，虚空里边啊，时常都会听得见那个天上的那种好的音乐，这是一个。另外呢，除了天乐以外呢，极乐世界就特别了，凡是树上发出的这个声音，这个七宝池的这个水里边流水的声音啊，这个一切的这个声音呢，都是音乐。那个鸟叫的这个声音，鸟叫的声音当然它有说法的，说法就是音乐，音乐里面就是这个法。所以这个去拜见阿弥陀佛，就可以在这个极乐世界那个环境啊去参观呢、参观那个环境呢、一到那个环境，你看除了天空那个天乐之外，哪里的这个声音都是非常美非常微妙的那种音乐。妙在什么地方呢？它这个音乐可不是我们普通的音乐了。我们普通这个音乐你听起来那个不好的音乐了，当然不必说了，不好的音乐这是引导人家的心术坏了，坏人家的心术啊，那当然不足值不得去推荐。我们讲是好的音乐，中国的那个国乐啊，西洋古典的音乐，过去那个古典音乐也还是不错的，也有它好处。这些音乐啊都很好，可是你这个音乐里边你听，你只是一种艺术啊，一种美感而已啊，它里面没有说法的，顶多是叫你听了之后你心里呀很得到一种这个很平和，喜怒哀乐呢不至于过分的那个发展，心里很心平气和，这就了不得了。你听音乐能够听到心平气和，这就很好，就能帮助修道。可是没有说法的。那极乐世界呢，天乐也好，一切的这个鸟语风声，树的声音啊，这个音乐啊叫做法乐。
法乐，里边有佛法。他这个音乐一听了之后啊，这叫人家能够觉悟的。觉悟的是什么呢？觉悟自己呀、啊，要能够明心见性，觉悟自己本性，所以这个能够听受到这个法乐、啊，所以到极乐世界有这样的好处。闻到法乐之后啊，那咱就是觉悟了。觉悟，你比如说我们这个学的这个佛法，现在这个佛法最基本的，释迦牟尼佛讲这个法最基本的就是四谛法，苦集灭道。那么苦集灭道首先叫我们众生啊了解世间我们所受的苦非常多。苦怎么来的呢？自己这个业造业着急来的。换句话说，我们所受的这个苦啊是受的报啊，这个报应是我们过去自己造成的。今日之下，比如说我们在大家虽然这个生活上很不错，物质方面呢过得很富裕，过得很富裕的话，是心里呀，大家心里都不安呢，没有安全感呢，这怎么原因呢？不能怪怎么样，这个就是。共业所感的，大家的这个心理慢慢在转变的共业所感的，感到现在这个样子。你说这个是看起来这个物质享受吗？实在没有什么享受，苦得很，必得要明了这个事实啊。了解，即使了解苦，你这个不求道不学佛了怎么行呢？说实在一个痛快的话，你这个世间呢怎么样治理的话，不学佛是绝对不行的。自古以来中国的政治除了这个尧舜禹汤这个圣人在位，其余那些国家那个国家的这个皇帝啊，哪一个皇帝他是真正为着老百姓的？没有那回事，情都是为着他自己的。必须相信中国的这个文化，孔夫子传授的这个文化，实行仁政。你要实行仁政啊，中国的文化跟佛法是一致的。你自己要成圣人，然后来推行政治，就是内圣外王。这个佛法呢，你要想成佛，你必须要度化众生。你度化众生呢，将来观世音菩萨，因以何声得度，就是即现何声而为说法，或者现这个大将军声，或者是现这国王声。这个不一定的，但是基本的他是要懂得佛法，不懂佛法的话，他这个对于没有这个觉悟法在那个做那个基础的话，不彻底。因此呢，这个我们把话这个话说回来，凡是我们闻到这个佛法开始觉悟了，觉悟之后怎么样呢？知道世间苦集，你必得学佛法。学佛法的话，自己呀、这个一切都要施舍的。不但这个我们不能跟这个世间人争名夺利呀、
人家所要的我们就给人家，自己彻底的呀，不要求那些东西，那都是假的嘛。你知道那些都是世间的万事万物，这个一是世间人所争取的那都是要不得，都是来拿着啊到生死的那个道上去，拿着人下三途去。我们了解这个道理之后，我们还能够跟人家那样做吗？不能跟人家做，不能跟人家做，你就佛法讲是你是要背尘合绝了。尘世的一般人所讲的那个，不外乎是一个名，是一个利，人家所争取的。我们要是跟人家完全一致的话，人家也争，我们也争的，那就是背觉合成了。我们背着这个觉悟，我们跟这个尘世啊相合了，哪个学什么佛呢？必得要跟这个是背尘合觉。尘世的人、世俗人所要求、所争夺的，我们不争夺。这才是背尘，然后才能够我们这个道啊，才能跟这个相合，才能合乎这个觉悟之法。受了之后，你是闻了法乐之后啊，就要接受。接受什么呢？接受这个佛理呀、啊，必得要这个按照这个佛理完全的相信。今天这下说起来了，我们这个学佛呢，我们念佛常常感觉到，我们念佛就是念着念着这个念头就跑了，念头跑，我们自己想想看，我们念头跑到哪里去了？跑到尘世间跟一般人的这个缘分那个缘分呢，到处这跟人家这个攀缘呢。如果说我们把这个攀缘之心没有，统统收回来，我们这一句佛号怎么会跑掉呢？不会跑掉的。那就是基本的，我们就是要背尘合觉，尘世的那个都要跟他相背的，合乎这个觉。确确实实的相信世间的一切法都是生灭无常的，官做的再大，钱财发的再多，抵偿不了自己的生死。要能抵偿的话，古时候那些大皇帝他们都有能力，那要什么有什么，来自己好了，我拿多少钱来买着，叫这个阎王不要派小鬼来拉他去了，就行吗？买不通的呀，该什么时候死，他就是一秒一刻都是不能停留的。生死这是最现实的。那么因此呢，所以世间法一切都是无常，都是生灭的，我们必须相信这个。相信这个，我们才能彻底的呀，能够啊，不跟世间人那样计较。不跟世间人能够计较，人家是陷害也好，这个捧场也好，说你好，说你不好，你应该置之度外呀。这个时候，我们念佛才能念得下去啊。这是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应该这么受持，这样这个实行的。那么在极乐世界那就好办了，为什么呢？极乐世界的这个环境啊，不像我们娑婆世界，也不像其他十方世界。在极乐世界的，你看一切的音声，一切的这个都是佛法的音乐，无尘都在说法，没有人呢把你拿回去，拿到世俗来，
你一到那个环境，你自自然然的，你就是心里就是跟这个佛法相合的。我们了解极乐世界那样的环境好，所以一定要发愿飞到那个世界不可啊！一到那个世界，你我成就才快呀、啊。那么因此呢，他这个闻到法约呢，接着就受持，受持就照着那个法佛法这个那个方法来实行。这一句啊，是讲这个去拜见阿弥陀佛的时候，把那个环境一看啊，知道那个环境的确是好，所以到后边呢就劝告一定要往生到那个地方去。想想看，十方世界那样的大菩萨，他那些国度里边佛都要劝他到往生到极乐世界呀，何况我们娑婆世界这样痛苦的世间，我们凡夫众生不去往生到极乐世界，我们到哪里去啊？即得清净处，闻到法曰，照这个佛法去受持去实行，那么即得清净处，即这个就是很快就得到啊清净处。清净处呢，讲的这个详细呢，就是清净业处，业就是比如说这个十善业、十恶业这个业啦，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这个众生啊，造的业都是造的是十恶业啦。这个十恶业，身体造的这个杀盗淫，口里呢造的这有四种恶业。这是不妄语等等啊，这个妄语啊，恶业就是妄语了，恶口啊等等，这有四种。意业呢，在意识里边，虽然没有行为，没有表现出来啊，他现在这个啊，贪图这个，贪图那个，恨这个，恨那个，那个有三种。这个想想看，我们这世间众生哪，这个造这个十恶业太多，哪一天不造十恶业了？欲有钱，他比如说我们学佛的人呢，有钱那好，我们就把这个钱用在这个度化众生上面，造善业那就好。他不懂佛法的人，钱愈多他愈造恶业，动不动啊，请人家上菜馆子吧，吃那些海鲜吧，一餐海鲜吃下来，伤害多少多少的那个生命啊！偷盗、杀盗淫呢？偷盗的时候，庄子讲过，我们不要认为是这个啊，做小偷就是偷啊。在庄子就是了不起，中国这个古代是个大哲学家、大思想家了。他说的一句话很值得人呢，这个思开发人家这个思想的。他说，小偷啊，偷人家的一个小小的铁钩子，挂钩啊，小铁钩子，那是小偷偷人家东西，国家法令很严格，一抓到的话，半罪，
犯的罪很重很重的，这就是结钩者诛啊，偷了个铁钩子啊，你的罪啊就又要诛啊，诛诛的最重就是判死罪的。但是呢就不知道结果者，结果就是古时候那个这个篡位的那些人，结果者怎么样呢？结果者诸侯啊，他像种种的那种的这个方法，把这个国家能够把它劫夺过来了。劫夺过来怎么样呢？成功啊，他是诸侯，他是一国之君，这个合理不合理啊？在庄子看起来啊，不但不是国君，而且是大的这个最大的一个偷盗的人，这是一个哲学家的想法。相信啊，在这个世间上，为什么这样？庄子为什么这样说呢？世间人犯这个偷盗，犯这个，小的是偷，大的这个盗啊，抢劫，抢劫到最高的是篡位的，都是这个杀盗淫这个盗这一种啊恶业了。古今中外，哪一个众生啊？要不然他学这个学中国文化学得很好，他不敢这么做。再能学佛法懂得因果，他不敢做。不是这样的话，他有能力强的人，能力愈强的话，他这个在这上面呢做的这个造的恶业是愈重。所以这个十恶业不止这一种啊，十恶业十种恶业了。我们凡夫众生是造十恶业都多得很呢，他这个清净处啊，跟那个相反的，清净业处就是十种都是善业，不是恶业，而且这个十种善业呢，讲的无漏善。所谓无漏善呢，我们造的这个善业呢，不是想啊，我今天造了善业了，想着呢很快就收回来一个好的这个福报，心里不要这种想法。没有这种想法呢，你善业造出去呢，福报还是有的，福报是一定有的啦。你比如说你做生意，同样的拿多少本钱做生意，人家赚不了钱，你说不定是一下赚了，这个怎么赚了这么多钱呢？你也不知道，说不定你是造了善业，你收回来这个福报啊。你虽然赚了这么多钱呢，你福报来呀，你自己不要马上就拿这么钱自己去享受，你还是再转变过来，还是继续造善业。你心里不要就想着说我有这种福报，你这就是无漏的。无漏的善呢，就帮助你的心是净化的，你念佛就是帮助你这助功夫，类似种种的，这就是清净业处。你能得到很快的就能得到这个清净业处啊。我们现在虽然寿命还没终了，还没到寿命终了的时候，我们就是这么做。就是这么做的时候啊，我们可以心里自己有个保证的。到时候啊，寿命终了的时候啊，没有什么障碍啊。念佛的人最怕就是到寿命终了的时候，有种种的障碍，就往生不了，不能往生。我们平常就是这么练习这么做的话，拿这些来帮助念佛，佛也念得好，到寿命终了的时候障碍一定是少得很。再加上有助念的，
助念的也是感应的了。到临命中说就有很多莲友去助念，这也是福报，也是感应的。至于说往上到极乐世界，那更不必说了。到极乐世界一闻到这个法乐，照这个法乐就受心受、接受这个奉行的话，那这个身口意彻底就是清净了，急得清净住啊。我们在这个时间还不是那么快呀，到极乐世界那是非常快的。这首呢是十方世界的诸佛劝告他们的那些大菩萨，叫他们去拜见阿弥陀佛。拜见的时候就参观极乐世界那样好的环境，你回来就还没有啊，还没有真正的去的时候啊，所谓去就是往生啊，还没有往生的时候啊，你就回来就是这个实行啊，实行就积德清净住，那很快就能成就往生，往生之后就更快这一手。那么下面呢就是到了极乐世界的好处了。智比眼睛国，便俗得神通，必与无量尊受记成等觉。难度啊，到了极乐世界，就往生到了极乐世界，就眼睛国庄严清净的那个国，就指的就是极乐世界了。因为那个世界十方世界都比不上他那里那样庄严那样清净。到了之后怎么样呢？便俗得神通啊，俗得非常快，很快就得了这个神通。这个神通呢我们要了解一下，我们在这个娑婆世界啊，在我们的世界呢也有神通啊。这个神通呢，这个有两种，一种是报德通。所谓报德通啊，就是六道众生他生到哪一道啊，那是报啊，这是他的果报啊。他的果报他自然哪一道有哪一种神通啊，他自然就有那种神通。你比如说升到天道去，天道啊有天道的这个神通，一升到天道他就有那有几种神通啊。还有这个升到这个龙，说是出生道了，出生道也有他的神通，龙他的这个龙王他有他的神变神通变化，也有他的这个什么呢，这就是报德通啊。这个再讲这个修德通，修是修持这个修的这个法，这个修德通呢也有这个外道的修德通。外道的修德通啊，他最多只能得了五种神通，天眼通、天耳通啊，这个他心通，这个神足通啊，种种，一共五种。还有这个宿命通，有五种，外道最多是五种。但是这五种他就是得到啊，得到他也这个心里如果要受到干扰，遇到一种某种境界的话，也会失掉的，
那在过去佛经里面常常讲的那个梧桐仙人的话，他也失掉的时候嘛，靠不住啊。佛家呢有六种，除了这个无中生通以外，还有一种漏尽通。漏尽通就是把见惑思惑这种烦恼啊，把它断除掉了。他修定功，这个定功啊，能够把这个烦恼啊断除掉。漏啊就是一些烦恼啊，漏尽了，烦恼就断除干净了，然后发现这个神通，这个神通才可靠。因为你这个烦恼一断除净了，就是不会再有烦恼了，那你这个神通永久是不会再失的。其他的你没有得漏尽通的话，其他那些神通啊都是修了个定，世间有世间的禅定啊。你修世间禅定的话，有了五种神通，世间禅定功夫这个出了定，这个定力也失掉了，这个神通也保不住了。我们必须要了解这个，了解这个干什么呢？在今日之下了，很多人也要这个啊，修复这么久，怎么我们还没有神通呢？听说某某人有神通，我们就赶快去修吧。这个你不要这样修，你如果要求神通啊，那就把我们修佛的一个目标啊错用了。我们修佛是要了生死，是要断活的。为了这个活难断，我们修的特别法门。特别法门就是念佛发愿往生极乐世界，我们求的是这个。把这个放弃不做了，我们求神通，那就是整个就乱了，自己就把这个目标就是用错了。这个我们首先了解。我们为什么一定要了解这个呢？这个各位老菩萨都知道，我们老师到台中来几十年呢，传授的佛法就是一句名号啊，老实念佛啊，平平稳稳的这样念佛，这就可靠，不会有什么危险的。假设说我们又念佛又想求神通，甚至于我们身体有病的话啊，求这个什么这个鬼神来给我们治病啊，那就糟糕了。鬼刚才讲神通啊，报得通啊，鬼道也有些鬼神他也是报得通啊，他也有若干本领的。假如说我们生病的话，你自己用心，自己慢慢调养，你找一个医生，找一个有正式的这个医生给治病，就可以治好了吗？如果是治不好自己的业障啊，你自己我们修复的应该了解，自己还是要慢慢自己消业障。这是正确的。假是不这样的话，我们听某人说哦，他得了什么这些奇奇怪怪症呢？结果某种这个鬼神一来的话，用什么法术啊，就把他治好了，我们也就跟着学吧。千万不要去，一学的话，病不见得就治得好，那个。那个鬼神那个妖里妖气的，就是惹上身了。请神容易送神难呢，这个大家知道啊。那个鬼神不能沾的，所以孔夫子也讲嘛，子不语怪力乱神嘛。我们学佛，这个就是学的正法，
那些稀奇怪怪的我们不要理会它。那么这里讲的神通什么呢？佛家就是先修的定功，入了这个正定，然后就是发神通的。这里就讲了，智比严净国到了极乐世界那种庄严清净的国土里边，便速得神通，很快就得了神通。不但是五种神通，第六种那个这个漏尽通，烦恼这些这些见思惑啊，很快就断掉，断掉就得了漏尽通。为什么呢？那个地方环境太好了，无尘都在说法，必与无量尊受记成等觉啊。无量尊就是在阿弥陀佛那里，无量寿无量光叫无量尊，在这个佛那里呢受记，佛跟菩萨受记，那就是这就是得了这个保证了。在什么时候他能够成佛？成是这个佛叫什么名称？这个都在受记里面都可以由佛说给他听。受记之后呢，成等觉，等觉菩萨，那就是跟佛的那个相等了，境界相等了。就是只差一点什么呢？差一点没有正式的呀，去成佛。就像我们的娑婆世界，像弥勒菩萨就等觉菩萨了。他现在的境界跟佛的境界差不多一样的，他现在在那等候着，等候释迦牟尼佛这个佛法灭了以后，再经过多少时间？他就到我们这个娑婆世界来啊，他成佛，正式成佛，那个叫做佛。现在呢，他叫做等觉菩萨。那么这样的等觉菩萨，你看我们这个娑婆世界现在只有一尊菩萨，只有一尊的这个弥勒菩萨，在极乐世界的那个等觉菩萨太多太多了。所以这个阿弥陀经里边说，其中多有一声补处啊，一声补处就是等觉菩萨，非常多的。为什么非常多呢？到那个世界的话修得非常快啊，成等觉也非常快。那些菩萨说是你去拜见阿弥陀佛啊，有这种好处，你能够在佛那边能够受记，什么时候成为等觉，这种好处。下面一首啊，就是正式的讲往生的这个利益。那么其佛本愿力，闻名欲往生，皆悉到彼国，自知不退转。杜瓦丹继修这个，那么这个其佛本愿力啊，这释迦牟尼佛讲啊，其佛指的就是阿弥陀佛。阿弥陀佛在发的这个在因地发了48愿的时候，那个就是阿弥陀佛的本愿，他的本愿的力量怎么样呢？闻名欲往生啊，这个在48愿里面前面就讲过的啊，
法藏比丘啊，在发愿的时候就说了，我在将来成佛的时候呢，凡是十方世界的众生听到了我的名字的时候，他想着要往生到我的那个国土里边呢，都能够成就，都能如他的这个愿望，能有往生到我的那个世界里边，所以闻命于往生。闻命于往生的话，那就是比如我们现在都是闻到阿弥陀佛这个洪名了，闻到名字那就是念佛了，就持名念佛了，持名念佛发这个愿要往生极乐世界，怎么样呢？皆悉到彼国啊，只要老老实实念佛，不要改学其他的方法，一直贯彻的念下去，那么将来呢，皆悉一定能够，凡是念佛的人，他只要这么念的话，念得如法，所谓如法的念呢，就是老老实实的念呢，不要掺杂到别的这个那些法门进去啊，那么这个将来一定能够皆悉到彼国，都能够升到极乐世界去。升到极乐世界怎么样呢？资质不退转呢、啊，不会退转，在我们的时间就是难得很难。前面都跟各位都介绍过了，最这个浅近的，但是位不退啊。修小乘的话，他要真的出国才能得了位不退。出国什么呢？出国要断了见活，断见活那他会容易啊。这个还有行不退、念不退，那就是更不容易了。一共说是三不退啊。到念不退的话，修大乘、修菩萨法，必须登上地了，登地菩萨，他才念不退呀、啊。那谈何容易呢？可是到这个一往生到极乐世界呀、啊，资质不退转，这个不退转就包括三种不退：位不退啊，行不退。位不退就是说这个绝对不会造恶业了，不会堕落这个我们在世间，比如说证了这个出果啊，他不会堕落三途了，这叫位是绝对不会退了。那么行不退呢？修菩萨道的，修菩萨道这个一定不会退转的。念不退的，心心念念的呀、啊，都是跟那个这个佛的那个行为，佛的那个修持的那个道德完全一致的，念念都是归向自己的这个心性的，那个更不容易。可是到极乐世界，这个三种不退呀、啊，自自然然的就能得到，叫自知。下面那个一首，是讲这个去拜见阿弥陀佛以后，这些大菩萨的一些愿发的这个愿呢，都能够满足他的这个愿。这个前面讲啊，那些大菩萨都是愿意
把他们自己那些国啊都能改善成为极乐世界，那一样是他们的愿。那么这一首呢就叫那个菩萨行志愿呢，愿己国无一，普念度一切，明显满十方。 A B 世界一些大菩萨行了志愿了，行就是发的意思，行起呀、啊，就发了这个愿，发什么呢？志愿呢？这个志愿就是这个愿是高到最高的了。至高无上的愿呢，发了这样的志愿。那么这种至高无上的愿是什么呢？愿己国无一呀、啊，愿意他们，他是来自哪一个佛土？你比如说，我们现在是娑婆世界的众生，我们如果是能够到极乐世界的话，去拜见阿弥陀佛。我们就发一个愿，发什么愿呢？我愿意这个娑婆世界，整个娑婆世界将来我都要让它变成跟极乐世界一样的己国，这个己国就是自己的那一个世界，那个三千大千世界，无一就是完全跟极乐世界一样。发了这个愿，为什么到极乐世界才发这个愿呢？到极乐世界一见到阿弥陀佛，一看了个环境，他才知道发愿呢。我们在娑婆世界，我们你充其量发这么再大的愿，你也发不到那样的愿，必得亲身经验到里面看过了，参观过了，才知道哦，这个愿发出来。那么下面就讲呢，普念度一切啊，明显满十方。这个见到阿弥陀佛，就知道阿弥陀佛在因地的时候发了四十八愿，这四十八愿是普度众生的这种大愿呢。他念着十方世界的这个众生呢，所有的众生他是普遍的来关怀他了。关怀了一些众生叫普念呢，关怀他要度化一切众生。那么他这个名呢，显满十方，用什么来这个普度啊？比如说我们现在要念阿弥陀佛的名，甚至只要听到阿弥陀佛这个名，我们就得了善根了，就种了善根了。这就是在阿弥陀佛来讲，他这个名号一邪门释放，就是让释放众生借助他的名号就能得到啊这个得度的因缘。那么佛是这样，那些大菩萨也照着佛这样学了。佛是普念度一切众生，菩萨呢也是普念一切众生，也要想办法度一切众生。菩萨呢也要把这个名啊，像阿弥陀佛这个名一样的，也明显的满十方世界。这个干什么呢？让十方世界的众生呢听到这个名，将来都能够借着这个名都能得度。就是这个往生以后啊，所得到的这一切的福报与智慧，奉事亦如来，非化片诸刹，恭敬欢喜去，还到安阳国。下面这个吉祥就是往生了后，所以呢，往生到极乐世界呀、啊，那这个学的佛法，这个境界就打开了，
就开了。开什么呢？在极乐世界那个学的环境已经是那可以说是非常好了，这个还不算。下面你看，奉事亦如来啊，亦就是那个太度了，如来就是佛。奉事那极乐世界就是一尊阿弥陀佛，那这个亦如来哪来的？除了极乐世界阿弥陀佛以外，还十方世界他都可以去，你只有到极乐世界才能办得到啊，不到极乐世界哪能办得到啊。那么到极乐世界能够奉事亦如来啊，非化片诸刹，他有神通吗？前面讲是以智能得了神通了吗？得神通就是非化自在的，片诸刹十方世界的这个佛他都可以去，哪里都可以去。我今天就讲这个每一天那个清淡啊，是供养他方十万亿佛，就是这个非化遍诸刹，就是神足通，他有神足通就能够非化自在，到哪里就可以，不但到哪里都可以呀、啊！你看恭敬欢喜去啊，恭恭敬敬的欢欢喜喜到哪那些世界去，还到安阳国，很快啊，在这个早晨去，还不到吃早饭的时候就回来了，还到安阳国，还回到极乐世界来。一去一来，到那些世界干什么呢？就是跟那些诸佛学这个佛法。为什么学那么多佛法呢？在极乐世界学的还感觉不够，还要到十方世界学呢。每一种佛法你学得越多越好，将来你习悟菩萨道、行菩萨道的话了，法啊，佛法无边呢、啊，就是你学来的、啊。众生烦恼无边，众生无边，你学的是佛法也无边，然后你才能度无边的众生。今天就讲到这里为止。